明仔就是当做古早人讲，要食果就家己学，要食粽就家己炒，带观众朋友来看传统的石模安怎学米来扫圆仔庆当做。用石模手来转动石模，把米粒磨出来，这是扫圆仔进前的准备工课。12月21号就是当节，民众看到较早的石模，唔但感觉真新鲜，拢嘛把握机会来体验一下。这个一个人推就可以了，但是推起来还蛮费力的，又费时。觉得不过还蛮有趣的啦，真的这种东西，我家也有，也一组，但是这个木头的已经不见了。伫埔子东石高中的边仔，较早日本时代是警察甲老师的宿舍，即马成做一个文创聚落。为要互社区更较有活力，做伙推广在地文化，社区甲聚落内底店头家做伙办活动。咱就两支啊，做天地扫，一支扫出，一支扫入安尼，拢好诶，歹扫出来，好诶晒落安尼。啊，就有特色诶，会当搁较熟悉咱台湾一个所在，啊，甲伊诶产业。涂骹诶庭院扫，袂甲迄个土扫掉，会扫着粪扫。啊，毋过进迄个土诶迄个庭院足少啦，啊，所以就愈来愈少人买，安尼，吼，啊，所以进啊较四维，啊，毋过进有诚侪拢是迄个人买厝，吼，买厝诶时阵咧用诶，啊是法师要做法器用诶，啊。文创聚落结合社区诶资源，做伙办活动，互在地文化甲产业营销界，互大家知影。辅导中心诶主任嘛表示，啊，先互这个所在会当吸引人入来。才有机会替埔子一寡要无去的产业也是文化，创造搁一摆互人看到的机会。记者林慧婷，家己报道。